洪孝正跟小十岁老公在纽约海边低调完婚，陆续曝光的婚纱照都只有局部让大家期待值爆表。结婚后他跟家人在当地度假，时不时会晒出日常跟大家分享。26日他无预警晒出穿着白纱跟爸妈的合照，感情写下谢谢父母把我养育成更帅气的人。其中罕见露面的妈妈因为高颜值受到讨论，大家直呼难怪欧尼会那么美，现在知道原因了。另外他补发了两张自己婚纱的独照，戴着墨镜的搭配有种说不出的逗趣感，但都藏不住他新婚的喜悦。而他的婚纱首度曝光，大走公主风，白纱若隐若现，透出修长双腿，也被赞真的很适合他，好美哦。孔孝真也在休完假后回到韩国，就马上出席品牌活动。而他婚后首度露面，洋溢满满的粉红泡泡啊。